鸟枪换炮，用 Anti-Design Landing 重做官网。蚂蚁金服在开源 As Landing 的时候，官方还开源了一套 Landing Page 的模板 Anti-Design Landing， 只看一眼就觉得充满了高级感。再看看我用普通模板做的官网，高下立判。那何不用 Anti-Design Landing 重置一下官网呢？说干就干，只花了一下午的时间，我就升级到了新的官网。这是升级前的样子，纯静态页面，没有交互动效，没有入场效果，也没有背景图，平平无奇。而这是用 Anti-Design Landing 重置后的样子，有了很强的现代感。首屏全屏的大图很有冲击力，所有的元素加载都有入场动效。logo 先从左侧入场，然后是轮播页的大图从下方进入。轮播页有完整的切换动画，让用户会意识到这是不同的产品。而了解更多的按钮也有浮出、荧光的交互动效，让用户更想点击。第二屏和第三屏图文交错的排版起到了很好的分割效果，也能降低阅读负担。第四屏的多标签页既能够摆放足够的信息，也能够避免单屏信息密度过大。而第五屏的卡片效果和交互动效就像是从陈列墙上拿起一样。最后一屏加入了视频控件，能够增加更多的停留时间，也将用户导向其他社交媒体。而底蓝的深色能让用户意识到已经快要滑出页面了。企业的 logo 也和首屏相互呼应。在这次重做官网的过程中，我最大的感触是动效能够非常有效地引导用户视线，让用户快速聚焦到最重要的内容上，同时也可以加强和页面产生的互动。而优秀的排版能有效避免信息过载，也不会因为信息匮乏过于无聊。而一个优秀的模板能帮我们轻松地实现这两点。那么你觉得 Anti-Design Landing 的模板设计的怎么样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。